大家好，今天讲解冷门派音效精灵 5.6 版本的一个功能，叫做串烧制作。首先我们把歌曲导入进来，点击串烧制作。我们看右侧的这些数据，第一个是统一音量，也就是做出来的整体串烧好的音量，控制在-14 dB 左右。然后每首歌曲的间隔是1秒钟，重叠部分是0，淡入淡出。淡入淡出就是音量慢慢增大和慢慢增小，重叠就是上一首歌曲和下一首歌曲的重叠部分。导出格式就有这3个。输出的目录默认在第一个文件创建文件夹，然后首尾删除静音，就是把歌曲有的开头或者片尾有一些静音空白，它会给你删掉。这个适用于在结尾或者开头或者是完整的时候适用。如果你剪辑中间段，它就不会有静音，首尾就不会有静音。这里我们测试这7首歌，测试的声音片段我们设置成30秒，然后淡出淡入的音量设置成6，重叠部分让它重叠3秒，然后这间隔它会自动变成0。导出的格式我们选 MP3。现在开始制作，正在读取，制作完成，特别快，试听效果。羞羞的脸，羞红了唇边。那万紫千红一片海，我用心把你留下来。你问你不在我身旁，从不觉得你讨厌，你的一切都喜欢，有你的每天都新鲜。看星星眨眼，秋天黄昏与你徜徉在青草。还有冬虫夏草，自己的音乐自己的要分辨得更好。听我说重要过，朝鲜应该更过。继续讲解这个每组数量，这个可以控制你的任意数量，也可以2首歌曲一组，也可以3首，按照你的数据平均分开就可以。选择4首的话，它就会4首变成一个文件，这个后面它会就3首，然后这个刚刚重叠的部分不好听，我们改成3，然后这里改成1，再改成20秒左右，时间再快一点。开始制作。2个文件，一个文件1，一个文件2。先试听第一个。擦干泪，不要怕。又像那万紫千红一片海。你温暖手掌，一切都喜欢。夏天夜晚陪你一起看冬虫夏草，自己的音乐自己的要分辨得更好。听我说重要过，朝鲜应该更过。分个分早看不懂，看一些什么出成就不容易。开始测试片尾段。为什么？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怕，至少我的雪飘零。Oh yeah。这个制作失误，结尾有的地方它有静音，所以这个的地方要勾选首尾静音删掉，然后我们再重新制作。为什么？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的雪飘零。Oh yeah。